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办公室政治，我是主持人马修斯·蒂文斯。这是与杜高斯贝电视合作推出的节目，办公室内发生的种种事件我们都可在此分析讨论。今天收到的一封邮件里提出以下问题：我的升职申请被拒绝了，是否应该换工作了？首先，我对您的升职申请被拒绝表示遗憾，没有人希望被否决掉，尤其是在办公室内。我们希望被公司尊重，被承认价值。但是您的升职申请被拒绝了，您的问题是，是否该换工作了？是否该离开这个公司？我认为没有必要。我对您的遭遇感到遗憾，但要知道被否决的原因，这是由于公司本身紧缩的原因，这是有可能的，也可能是个人的原因。也许您的工作表现不符合要求，您需要找出原因，而并非用情绪化的方式去发泄。找出原因会更有利于讨论该主题，提出我原以为可以被升职，为什么会被拒绝？如果您确定您的申请被拒绝是因为一些更广义的原因，而与自己的表现、工作、公司方面无关，那么我认为您需要三思而后行，务必不要情绪化，马上辞职并不合适。您可以考虑或许经历磨难，您的未来会更为光明。升职可能算是事业的里程碑，您可能通过您的工作表现，通过您的年龄、公司本身的情况等各方面的因素来决定。有些事情您本身并不能控制，但是您能够感受到升职需要一定的耐心。所以我认为，当您回家和自己的朋友说道，不，我没有被升职，但是我原以为可以，您本身也没有什么办法。可能公司不打算晋升任何一个在公司只工作了两年的人，可能两年半、三年之后才会晋升。所以找到原因，分析他们，保持平静，深呼一口气，然后决定对您来说最好的方式，或许决定对公司最好的方式。您可能会是在正确的公司，但未必处于正确的职位。所以好好的考虑，并不是简单的认为他们并不喜欢我。本次办公室政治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主持人马修斯·蒂维斯，这里是与杜高斯贝电视合作推出的节目。请记住，办公室内发生的种种事件，我们都可以在此分析讨论。下次再见。